上帝的部落司马库斯是台湾最深山的原住民部落，也是最晚有电力送达的地区。这里隐藏着20人才能包围的雄伟巨木，季节限定的枫红步道，甚至有上千株的樱花林。每当花季的住宿可是一房难求。这次就让A男带大家一起探索2023年司马库斯最新的状况。